县市平常车水马龙的街头，人车瞬间消失去避难，1秒变成了大空城。从制高点看上去，画面超级震撼。不过就在街道全面净空的同时，竟然有一名阿伯心脏很大，独自骑着单车过马路，悠哉闲晃，也成了万安演习下的独特亮点。 下午1点半，手机警报声大作，北部县市万安演习。低头一看，警报简讯写着北部地区竟遭受飞弹、火箭攻击。第一时间，捷运站人潮疯狂往外跑，民众在指引下，一个比一个冲得还要快，小跑步找地方避难，连外国人都努力跑起来。躲进地下室的民众跪成一排，捂住耳朵、眼睛，标准避难姿势要降低伤害。 万安警报声一响，台北人车管制瞬间排空消失，变大空城，画面震撼全网。从天桥往下俯瞰，平常车水马龙的忠孝西路，在警报声响后1秒净空，看不到人车移动。换个角度看，同样震撼。平常中山北路、忠孝东路交叉口车流量爆表，如今仿佛瞬间进入战争状态，看不到半台车移动，连行人都没有。而平常人来人往的市府转运站，也瞬间变成毫无人烟的十字路口。捷运站周围也瞬间 安安静静。我们看到简讯就会直接把它按掉，因为它很吵，不会看里面内容。应该要多宣导，不然真的不知道。其实没有教我们，政府好像有做宣导，可是我们还在状况外的情境。但就在万安演习全面净空，路上连一台车都没有，连只蚂蚁都看不到，却有名阿伯居然骑着单车在空洞的大路口悠哉闲晃。那阿伯。 当大家紧张避难，只见阿北一路悠哉路过十字路口，警察还赶紧冲上前去，警报声狂响着。去了。那阿伯。 依法若没配合演习避难，最高恐怕会被开罚15万元。谁都没想到，万安警报亮点不是简讯炸弹，而是阿北如此状况外。记者谢荣如、徐国豪 SN 小组台北报道。